夫。夫字共10筆。第一筆點，第二筆橫，第三筆撇，第四筆橫，第五筆豎，第六筆橫接，第七筆橫，第八筆橫，第九筆橫，第10筆豎。左上包圍結構。庫的字義，儲存東西的房屋或地方，倉庫。國庫。庫存。城。庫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名詞。收藏兵器的地方。寓。火藥庫、軍械庫。說文解字。廣布。夫。兵車藏也。泛指儲藏物品的地方。寓。血庫、書庫、倉庫。名詞。城。余漢代有庫郡。